主料先扇贝三个，粉丝一小把，辅料油盐蒜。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十到二十分钟。将鲜蒜被洗干净，用盐腌制一会儿，将蒜末在油里用小火炒香，加点盐调味。将泡开的粉丝放在洗干净的贝壳上，再放上扇贝肉，上面加上蒜蓉，锅中上气后蒸八分钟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、蒜蓉中加盐，决定了菜的咸度；二、粉丝不用太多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